我还从来没有坐火车出过国呢，这趟出来真的挺省心的。刚刚办完出境手续，没想到就在车站里，真的挺快的。针对此次为团体出境旅客的实际，我们和西安局紧密联系，提前为旅客办理了霍尔果斯至阿拉木图境外段的票务手续，并设置了专用通道，为旅客出境查验、便捷通行提供保障。我们使用的是国际标准轨距，hạ方为宽轨，轨距之间相差了85毫米，所以列车出境要先进行换装工作，相当于为火车换鞋。换装工作在专用的库内进行，我们要先把车厢吊起来，然后把列车的转向架、底盘等设备通过专用牵引车辆进行调换，一刻也不能耽误。我们为此提前制定了换装方案，并进行了多次模拟演练，确保专列在霍尔果斯口岸换装作业安全无误。